OK，所以这个第五课，我们再接下来讲 Tamadun Indus 啊，就是印度王文明社会。印度文明呢，terdiri di lembah sungai Indus, yaitu di bahagian barat laut dan utara India. Kawasan ini dikelilingi oleh bantaran Makran, pegunungan Baluchistan, Punjab dan Rajasthan di bahagian timur, serta Kathiawar dan Gujarat di bahagian tenggara. Tamadun ini bermula pada tahun 2500 sebelum Masihi. Di bahagian barat laut India terdapat penduduk yang mengamalkan kehidupan secara nomad. Mereka telah membentuk pertempatan kekal di sepanjang lembah sungai Indus. Lembah sungai Indus mempunyai dua musim yang ekstrim, iaitu sangat cuaca dua musim. Okay. Musim hujan, yang membawa banjir, akan membawa bencana. Musim kering yang membawa kemarau. Lalu, kanji de sou juhi ta lai kan han. Kedua-dua musim ini menyebabkan tanaman musnah. Se liang ke ji jie ne dou si hui zao cheng nong zuo wu hui huai de. Banjir pula berlaku di luar jangkaan penduduk. Kena sisi ni mungkin sesuai ne de cun ming de yi liao zi wai de. Sungai kadang kala berubah arah aliran. Lalu, he ne yu si hou hui zuan huan ta de liu de fang xiang. Pusingan musim kering dan hujan pula tidak menentu. Seperti kita, musim panas dan musim hujan ada bulan dan bulan. Tetapi musim kering dan musim hujan tidak menentu. Jadi, cuaca kering dan keadaan kemarau ini menyebabkan kemusnahan tanaman. Kanji dan kanhan menyebabkan tanaman. 然后，hujan lebat yang berterusan itu sia-sia menyebabkan berlakunya banjir, 造成水灾 yang memusnahkan kawasan pertempatan, 把他们的居住的地方淹没，也毁掉了。Penduduk lembah sungai Indus bergiat aktif dalam pertanian. 在那个沿着 lembah sungai Indus 他们居住的人哦，都在农业非常活跃的。Mereka menanam pokok gandum, bali dan kapas. 他们主要种的植的那个农作物呢是，包括甘冬是麦，还有巴利是玉米，还有嘎巴是那个棉花。达拉马舍养沙门乌就给加达拉因，同时他们还有其他的活动了，并不是只是种这三样东西而已，他们还有种别的东西，还有或者是做别的东西，例如本巴丹巴拉安他们制造产品，达里巴达嘎巴等东西。用棉花还有用铁制造产品。Hubungan perdagangan berlaku antara penduduk lembah sungai Indus dengan penduduk di bahagian selatan Mesopotamia. 所以在那个 lembah sungai Indus 的居民，他们有跟 Mesopotamia 文明社会的南部的居民有进行生意来往。Kawasan ini kemudian berkembang menjadi bandar. 所以这个区域有进行生意来往的地方。之后呢，就发展变成一个城市，所以就那名的，你们那个怎么打呀？Tamadun Indus，所以 Tamadun Indus 是在哪里？我们现在知道是 India 对吗？它的位置在哪里？怎么打你伦巴苏埃 Indus，然后是在从这边亚印度到整个的这边，可以在 bahagian barat laut dan utara India kawasan ini dikelilingi oleh bantaran Makran, pegunungan Baluchistan。Punjab dan Rajasthan di bahagian timur serta Kathiawar dan Gujarat di bahagian tenggara. Okay, bagaimana ke peningkatan hasil pertanian boleh menyebabkan pertambahan jumlah penduduk? 为什么他们的农业产量越多会造成居民变得越多呢？他们会越来越多工作机会，对吗？所以你看到这边 binaan bangunan Mohenjo-daro。Mohenjo-daro 跟 Harappa 哈是很有名的两个城市，他们都是属于 Bandar Sukto yang terancang，是有规划的城市来的。Terdapat dua belas bandar terancang terkenal，在这边讲了，有两间出名的规划城市，yang di mana dalam Tamadun ini 是在 Tamadun Indo 所创建的，yaitu Mohenjo-daro dan Bandar Harappa。所以 pada masa ini jurutera telah mencipta sistem pipe。那些工程师他们创造了水管系统，但本本东岸养强烈，然后还有本本东岸就是围起来了，OK，他们的城市有围墙的，没有啊，没有看到，等一下我们看，然后门捷朗达婚，tujuh belas
1750 sebelum Masihi. Di Kongen Chen 1750年的 时候, Ramadan Indus pula mengalami kemerosotan. Jadi, sehingga Indus Wangcao dia juga 遭受了衰退. Ahli sejarah berusaha mencari sebab kemerosotan Tamadun ini. 历史学家到现在其实他们还在努力着寻找为什么这么繁荣的那个印度文明会衰退呢？ Pada tahun 1970-an, 在1970年的时候， ahli sejarah menemukan punca kemerosotan ini. 历史学家就发现了他们衰退的原因。Image satellite 在那个卫星的那个图像 menunjukkan terdapat pergerakan plat bumi yang menyebabkan berlakunya gempa bumi dan banjir. 就有发现讲那时候地球的地底有波动 ，OK， 然后造成了地震还有水灾。本来地震的话会导致水灾吗？有可能吧，因为地形改变，那个水可能会有 tsunami 这样子哦。OK， selain itu serangan orang Aryan mempercepat keruntuhan kerajaan Tamadun Indus， 所以那个 Aryan 人他们也有攻打 Tamadun Indus， 导致 Tamadun Indus 就爆了。所以tahukah anda， 你知道吗？ Perancangan Bandar Harappa membuktikan penduduknya telah mencapai tahap tamadun yang tinggi. 因为 Harappa 城市他们是有规划性的，所以也证明了他们的居民哦是有一定程度的高文明。Kotanya dikelilingi oleh dinding bata yang tebal sepanjang 68 kilometer. 所以他们的城墙围起来的城墙又厚，然后它的长度有 4.8 公里。Dinding ini dibina bagi mengelakkan banjir. 这个墙，他们讲嘛，因为他们的气候不一定，所以可能会淹水，所以他们这个墙建的目的不是防堤，他们是为了防水灾。Di dalam kota dibina benteng bagi melindungi keluarga diraja， 所以他们就有建那个 benteng， 我们看一下，应该是城垒，堡垒，城墙堡垒 ，OK， 所以是。他们有建城墙或堡垒来保护那些皇族 ，OK， keluarga diraja， jalan raya dibina selebar 30 kaki， 他们的路哈、哦、也是有差不多30尺宽，30×30就是1200公分哦，1200厘米，你们现在叫 dinding memisahkan daerah perumahan antara satu sama lain， 所以那个墙呢，它把整个他们的住宅区也区分为各自的区域，看到吗？他们墙自己住的地方一个，然后自己住的地方有一个，像我们现在这样啊，我们现在屋子也是这样吗 ？Kerumah pula berbagai size， 他们的家也是各自样的形状，各自的尺寸的。Ada yang di bina setinggi tiga tingkat， 有一些已经建到三层高了，很厉害了的嘞，在以前来讲。Melalui internet dan dengan menggunakan berbagai sumber， kumpulkan maklumat tentang Tamadun Indus dengan lebih lanjut。所以你去找一下塔玛顿印度更详细的资料，下个礼拜交给我，写在 Word file 就可以了。我们只到时候再看一次，可以多找多学会了。OK， 塔玛顿黄河。文明社会呢，就是达马顿黄河这边呢，地格鲁多干杜尔苏奈乌达马，它在两个主要河的位置。Yang mengalir dari kawasan pegunungan di sebelah barat ke laut Pasifik. Sungai Huanghe atau dikenali sebagai Sungai Kuning terletak di kawasan utara negeri China. 它是在中国的北部。Manakala Sungai Yangtze di bahagian tengah China.Mengalir ke timur hingga ke Laut Kuning， 所以他讲扬子河呢，它是在中国的中间，然后它是流向东方，直到黄海。黄河呢 bermaksud Sungai Kuning， 它的意思是黄河的意思。Yang menyimpan banyak lumpur kekuningan yang subur， 它里面有很多那个泥土哈、哦，是黏黏的啦，然后是黄色的，是肥沃的。Seperti tamadun awal yang lain。就好像其他早期的文明 ，Sungai menjadi nadi utama， 河是他们的主脉。Dalam pembentukan Tamadun Huanghe，
也就是没有河就形不成这个黄河社会了，黄河文明了。OK， 马夏拉克阿瓦迪纳德拉门贝纳布登巴丹，他们在那边建造一个他们居住的地方，他们叫那个 activity 布达尼亚，然后进行农业活动，让布登那干比纳当，还有养一些动物，是来我们波哈西湖丹丹布布鲁。除了养动物，他们还有去收集森林里面的东西，还有去猎杀动物。也是搬将苏埃黄河，在沿着苏埃黄河进行那一个这样子的活动。Penduduk di kawasan ini turut menghadapi banjir disebabkan oleh limpahan air Sungai Huang He yang menenggelamkan keseluruhan kampung. 所以在这个地方的居民呢，他们也遭受到水灾啊，因为有那个黄河的水倾泻出来溢出，然后震掉整个kampung。OK，hal ini ditambah pula dengan kedudukan geografi tamadun ini terpencil。因为这个地方它很偏僻啊，它的地理位置很偏僻，所以menyebabkan penduduk awal tamadun ini hanya dapat menghasilkan makanan sendiri dan tidak berdagang dengan orang luar，地方不方便，所以他们只能自给自足，OK，制造食物给自己而已，他没有跟别人跟外面的人做贸易，就是没有去做生意就对了，没有卖给别人，他还菜自己种自己吃。所以这个是北大门路就跟罗加西达马顿黄河，这个是黄河时期他们的黄河，然后这边是安阳、洛阳跟郑州。郑州，亚特跟罗加西达马顿黄河，刚刚有讲到很偏僻，然后没有跟人家进行商业，然后只是自己种东西给自己吃而已。亚特跟第一个布格拉加阿瓦吉纳，中国的三个。早期的那个政府是这边有四个，你选三个来写哦。OK，达马顿黄河德拉布穆勒迪列提格恩帕里布什布勒马西希，在公元前4000年，黄河文明就已经开始了。德达巴第一个格拉加阿瓦，这边有讲到三个。哦，刚才这个是第一个格拉加阿瓦是下，下上下商跟周，夏朝、商朝跟周朝，然后勃艮邦安、勃登巴旦、格拉加。Awal ini telah melahirkan beberapa buah bandar Huang He，它形成了几个黄河城市，也就是我们讲的安阳、郑州跟洛阳跟扬州吧。OK，所以他讲安达勒德玛苏拉安阳，其中一个是安阳哦。Bandar ini merupakan pusat kerajaan dinasti Song，所以它是商朝的市中心，它的市政府首都。所以那时候他们的皇帝都在那边的咯。Semasa dinasti Zhou, tamadun ini tersebar hingga ke bahagian selatan Sungai Yangtze. Jadi, pada Zhou朝 时期的时候呢，这个文明呢，它就开始扩散到Sungai Yangtze 的南部。Antara aktiviti utama tamadun ini selain pertanian termasuklah membuat tembikar. So, 这个他们文明社会他们主要的活动呢，除了农业，还有其他他们做陶瓷啊。造船啊，menghasilkan vanis，还有 vanis 是什么？一种气呀、啊，也就是我们现在讲的 shellac 这样子的东西啦，一种让它木船不容易腐烂的 sutra 丝绸、sulaman 绣品，OK，还有 ukiran 雕刻。Kemajuan aktiviti pertanian dalam tamadun ini telah membawa kepada penghasilan ciptaan daripada kayu dan logam yang digunakan sebagai peralatan pertanian. So, 因为这个他们的农业活动的发展，造成他们可以产生出那些从木啊、从金属那边所做出来的一些工具，农业工具。所以这个就是黄河，你看够黄哦，好像把那个 coloring 倒进去这样。所以本本。所以，松埃黄河么嘛，就不跟帮阿达们的阿瓦马鲁谢里吉纳。所以，黄河就是让他们发展的一个很重要的因素。本本东阿达们的阿瓦杜涅扬布穆勒的高瓦山布伦巴，按松埃德拉布丹巴不跟帮们加利班达。所以，因为他们的世界的早期文明的形成，一开始是因为有这个河，然后慢慢慢慢就发展变成一个城市。所以，本巴汉军拉本就都没有办法跟其他 economy 呀，不是 assess 跟 hasil pertanian 不跟帮的拉比当拉因。所以，因为他们的居民的增加，造成了他们的经济活动哦，根据他们的农业产物的发展，他们就开始发展其他行业了。
Pembukaan bandar telah mewujudkan sistem pemerintahan. Kami juga ada sistem pemerintahan, sistem pentadbiran, sistem sistem, sistem pengaliran, sistem sistem, dan kegiatan perdagangan dan mau'i活动. Hal ini memakmurkan dan menjadikan kehidupan manusia bertambah baik. Jadi, ia juga membuat kehidupan 所以，我们这边 DMK 的活动呢，就是讲说上网呢去收集一些资料，分组的哈，找出黄河的特别之处。所以，我们五点二是要比较啊那个早期文明它的贡献。所以我们有四个世界早期文明是有巨大贡献的，对于我们的社会生活先进化。所以，我们文明它的提升，它提升透过我们的创造力，在各个行业的创造力。提升了我们人的生活价值，全世界生活的人类的生活价值。所以每一个文明呢，早期文明呢，他们都有自己的特点，在每个行业的各自各自的特点，然后可以从以下的图表看得到啦。所以他们比较了那时候的早期文明他们的贡献，像在他们用哪一个角度上讲，以行政以统治以行政系统方面来讲。Mesopotamia 的文明社会文明呢，他们一开始他们有 Negara Kota， 然后是由 Raja 所带领的，他们 Negara Kota 是听 Raja 的话咯 ，diperintah oleh Raja， 所以他们的 Negara Kota 呢是团结在一起的，然后形成加起来，全部合起来，合成一个第一个王朝，他们合成第一个王国，然后就产生了他们的法律。叫文章叫过哈姆拉比。然后那个达玛多摩西布巴呢是法老来管统治他的国家的。然后他是用神之力。所以那个王呢他是独裁的。就王说一臣子不可以说二。OK， 人民也不可以说二，就是要听王的。然后呢王呢他有往生。的意思就是讲说他对人死了过后他是有意见的，他就觉得我人死了过后并不是就这样没有了，他还是用以另外一种形式存在于这个世界。然后呢他们就很尊敬那些尸体，然后要埋葬。然后达玛顿印度呢，他们是他们的统治权在学者，也就是传教士手上。所以那些传教士呢，他们一般是有受到宗教的影响，还有在宗教方面有影响力啦，这样讲。然后还有在行政方面也是有影响力的。黄河文明呢，他们的政治是有分 negara kota 的，所以他们的社会和家族呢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元素，他们很看重社会与家庭，所以他们呢有分层次 ，OK。社会层次，然后王的权力是从天王天堂来的，所以王他的权力呢是在经济啊，在政治还有宗教方面他都有权力的。所以我们现在来看我们的经济活动，所以经济呢是中心以中心有一个中心来管理的，是由那些宗教人士还有王一起管理经济的。所以王呢他算他来定下，不是，是政府他来定下有需要多少农可以种多少农作物，还有多少个农夫。所以那些没有做农夫的他们就有其他的职业，是好像官员啊，农夫啊，统计师，就是好像算多少个多少农作物跟多少农夫的那一些计算员哦，还有一些是奴隶来的。在古埃及文明的时候呢，是他们已经农业已经是他们的主要的活动了，多数的人都是农夫来的。他们的农夫呢租跟王给王租金，然后去租地，然后他们也有一些贸易活动，就是 做生意了。然后在印度文明的时候呢，他们的经济系统呢是跟农业有关系的，然后以农业为基础，然后他们主要的种植呢，种植是麦还有玉米，所以那些他们养的动物呢，就有牛跟羊，
还有他们有编制一些布，还有做一些金属方面相关的工作，虽然像敲金啊、铸剑那可能都是吧。然后他们还有贸易活动，一直持续的发展。所以在达摩顿黄河呢，它就有主要的关注在于它的农业，他们种植 sugoi。什么是 sugoi？小米，他们种小米，还有稻米，然后他们的主要的那个农作物呢是麦，还有玉米，所以他们所饲养的动物呢有牛啊、羊啊、鸡，还有猪。所以在达曼顿、美索不达米亚，他们的科技有水 system 达利埃，然后还有那个。看到吗？打水的，它是会烧那个水上来的。我找不到那个图，就是打水的系统，懂得怎样把水运上来。然后他们就有跟用那个青铜来做一些东西咯。他们也创造出轮啊、锚啊、沙后，懂什么？他有讲过了。我们船要停，我们需要沙后、锚。然后还有就是，他们也创造了数字4到60，然后还有日历也是到12个月，然后他们就创造了金，然后也创造了纸张，叫巴比鲁斯，以前的旧纸张，OK 这种纸张。然后呢，在达马顿马塞布巴，他们的科技哈、哦、是有数学，已经有 geometry，形状，什么的东西、啊？华文叫什么？几何啊，好像是几何学。啊，几何，可以，geometry 是几何学，几个的几。可以，geometry 是几何。然后呢，还有一些技术哈、哦，是在农，医疗方面的。然后他们也开始创造水沟了。然后还有让水流向哪一些方向叫沟渠哟，然后365天年历已经有了，然后也开始创造自己的纸张，因为刚才那个巴比鲁斯已经有了嘛，对不对？在达瓦顿的时候，他们只是到这个达瓦顿的时候也是有纸张了，然后在达瓦顿 Indus 他们的 technology 是他们的城市哦是有指定的那个 grid。格子，你的每次不是有那个 XY 哦？天啊，是有格子啦，地图上面就有坐标的那种网格，格网。所以，然后还有就是，它也有一些沟渠，还有。有墙的那些围墙，所以年历也是365天，也是有发明纸张。所以在黄河文明时期的时候呢，他们有创造出那个丝绸，然后他们的工具呢是从铁做成的，也有创造了一些硬币。然后呢，那些交通，陆路交通还有那个水上的也开始发展了，然后。有创办出那个指南针，所以你看这个图片哦，1, 2, 3, 4, 5, 6,
这个金字塔 Ziggurat 哦，它是一个他们宗教的地方，在那个 Mesopotamia 文明。所以这个图片是大曼德干东 Babylon，因为现在没有留下嘛，所以他讲那个时候是这样子的，在第六世纪的时候，公元前第六世纪的时候。所以在另外一些方面呢，我们可以看回去，在艺术与文学方面，Mesopotamia 文明和他们的字叫 Cuneiform，然后呢，人民呢已经开始懂得，创造诗歌了，然后他们呢还有创造一些娃娃来纪念他们的领导者。然后在古埃及文明的时候呢，他们用的字体叫 Hieroglyph，然后他们有一些艺术成品是在墙上的，是壁画来的，然后或者是在墓地，人家过世了的那些地方，埋葬人的地方。然后Tamadun Indus 呢，它是有，改我们叫。我们第一个讲的是 cuneiform，然后再 hieroglyph 对吗？它这个 Tamadun Indus 叫 pictograph，我们讲象形图，OK？它就有一长长的，然后 balang yang mempunyai ukiran geometri，一条一条状的东西，然后它是有几何学或者是关系到大自然概念的东西，大自然思想的东西。balang 是平，长长的平。长颈瓶，OK。然后呢，它是有几何学的东西的雕刻物在上面，然后还有关于大自然的东西。然后黄河文明呢，他们是有一些文字是从 pictograph 那边延伸过来的，有一些比较浪漫的诗歌被创造出来了。然后那些歌词呢，是都是在讲社会的传统。然后它的艺术成品呢，是画在那个陶瓷上面的。关于建筑。建筑物的建筑，还有一些设施，他们就有一个狮头 Ziggurat，算是金字塔来的啊。所以它还有一，它那个Ziggurat 是用来作为一个宗教的祠，祠堂这样子的拜祀、祭祀的东西。然后 Taman Bergantung Babylon，所以刚刚我们已经有看到 Taman Bergantung Babylon 了，对吗？那个水从上面流下来的是。所以以前的 Babylon 是像这样子的。他们想象的啦，就像这样美的一个城市，受规划的，然后很繁荣的感觉的。然后呢，在古埃及的时候，他们主要的是金字塔、狮像人身，人像狮身，SMITS，猫头嘞。人面狮身，人的脸，狮子的身体，还有就是 tempat ibadat 也是祈祷的地方，还有准备那些设施，因为他们非常注重死了过后的活动，也就讲说像我们现在这样啊，我们都会讲希望。我们现在记多一点的，以后下一次我们可以过得好一点。然后这边呢，
达曼跟印度说，他们很喜欢一起冲凉，为什么？他们觉得很神圣啊，有一些水是圣水，会清掉他身体上的罪恶，所以他们有一个Golamandibasa 很大很大的一个浴池。然后这个呢，城市呢是有根据指定的那个格子来画的，讲它的位置。然后杰拉棒，我们看一下什么是杰拉棒。就是一个米仓，纯米的地方。Gedung Beras，然后还有一些水管系统啊，还有奔波东岸。好像写错字了，波东岸哦，沟渠系统、排水系统，本本东岸又是另外一个字。Dewan Perhimpunan 就是他们集合的一个礼堂来讨论开会的咯。然后在黄河文明的时候呢，他们缺乏了一些碑文的建筑。然后呢，他们第一个城市是商朝时期建的。所以那些考古学家他们的研究发现呢，皇宫还有一些宗教拜祀的地方，所以它是建在城市中间的。所以你看上面这边，这个是 Sphinx，也就是人面兽身的 Sphinx，然后这个呢是金字塔，然后是在埃及的王过世以后他们做的一个墓地来的，里面有那个木乃伊，是他怕。他们的王被昆虫所腐蚀啊，所以他就把身体包起来哦。然后这个呢是冲凉水啊，然后把它流到水沟，在马路上，肮脏水就流出去，这样子剩下水就干净的咯。然后呢，他们的那个商朝的皇室的古墓，然后有各种东西是多数东西都是用青铜做成的。所以这个四个早期文明哈，他们都有共同点跟不同点，然后来作为我们现在人的生活的发展方面有做出很多贡献呢。然后呢，他们接下来的部分呢，我们将会仔细的讲着我们的早期文明是从统治、行政、经济、科技，还有就是艺术与文学的角度去切入的。OK，今天我们讲的话到这里，then 上个礼拜给你的练习。还有多少没有做完？